观众朋友好，欢迎您收看中国近闻。前重庆市委书记、政治局委员薄熙来被双开之后，各界对薄案的分析越来越深入。大陆的官方媒体公布的薄熙来最踪中，包括调查中还发现了薄熙来其他涉嫌犯罪问题线索，并对薄熙来涉嫌犯罪问题及犯罪问题的线索移送司法机关处理。据大纪元时报引述来自北京的消息说，薄熙来最踪中最重要的政变夺权罪名被隐去，说明胡文喜为警告政敌留下了后手。报道说，这次对薄熙来的判决显示，胡文喜没有给薄熙来留下任何东山再起的机会，以帮助习近平巩固权力。大纪元认为，这是中南海留下悬念，暗示对手随着局势变化，薄案随时会有最新的变动，也就是被隐瞒的核心最终政变夺权及牵扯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及贩卖尸体等等将被揭露。那么同时呢，海内外媒体也报道说，薄熙来曾串联军队暗中聚合太子党控制媒体，想取代习近平接掌中共大权，因此薄熙来案牵涉了多位中共高级干部，包括军中的太子党。报道说，与薄熙来有勾结的副省级以上的干部目前呢估计有17人之多。中共如果在十八大前对这么多副省级干部包括军中的将军同时下手，可能会引起不安。薄熙来被开除党籍公职后，长期以来一直为重庆模式摇旗呐喊的毛左代表人物们也惶惶不可终日。最近呢，微博上掀起了全面围剿毛左、举报薄熙来余党的爆料潮，尤其是对司马南、孔庆东和方舟子等的爆料满天飞。目前呢，网络上正在疯传司马南跑了、孔庆东被双规的消息，不过消息是否属实还没有得到权威部门的证实。同时，网上对司马南、孔庆东收受薄熙来几百万金钱替薄熙来摇旗呐喊，以及孔庆东、司马南、张洪良、方斌兴等人与薄熙来各种利益关联的爆料也被网络广泛传播。那么另外呢，最近中日关于钓鱼岛的纷争还在持续不断。9月27号，中共外交部在官方网站谴责日本说，一个战败国却要霸占一个战胜国的领土，岂有此理。不料呢，日本 NHK 官方微博的 Domo 却反唇相讥说，世界反法西斯战争战胜国是中华民国，和大陆有什么关系。10月2号，相关内容的帖子同时在新浪和腾讯微博上盛传，网友在讥笑中共外交部无知的同时，也揭露当年中共毛泽东只反蒋不抗日的历史真相。好，观众朋友，稍后我们一起来关注今天的时事新闻。